Espawa STEM Academy 以生命科学为基础的一站式 STEM 教育方案，方案适合小四至中三学生，课程涵盖科学探究、工程设计等课程，课程有助培养学生对生命科学的兴趣，掌握二十一世纪所需的重要技能，以及成就专业人才。教学配套包括硬件、软件及平台、课程证书以及延伸课程。Espawa STEM Plus 智能种植机为植物提供最佳的生长条件，主要功能有可变光谱种植灯、内置智能感应器和水循环系统。智能种植机为种植实验而设，适用于生物与自然环境课程。而 Espawa STEM Stylus Light 智能种植机透过蓝牙与种植机连接，学生可进行编程，例如 MicroBit 以自创的程式遥控种植机。而种植机需要配合 Espawa 种子套装一起使用。所有款式的种植机都能够与 Espawa 手机应用程式连接。Espawa App 提供实时种植数据，例如水位、营养、湿度和温度等数据。Espawa STEM 数据库能够指定种植程式，应用于各种种植实验，让学生发挥科学探究精神。学生可以自定水循环、种植灯等植物所需生长条件。而学习管理系统包括所有已订阅的课程，提供老师全面的教学计划、教学内容以及学生工作纸。系统亦提供种植模拟器，学生可透过设定不同的种植环境，了解不同生长条件对植物的影响。关于课程及证书，我们提供两大以生命科学为基础的课程，包括生物与自然环境课程及工程设计与编程课程。课程包括科学知识为本内容，例如水耕科技以及各种植物学知识。学生亦可透过课程掌握不同技能，例如科学探究技能及工程设计流程等技能。在完成知识及技能课程后，学生需要将所学应用于专题研习，例如利用种植机进行各种种植实验，或者编写属于自己的种植程式。课程完结后，学生可获发已获 QSTEMMARK 认证的证书以作嘉许。延伸课程包括参观本地水耕农场，透过实地体验加深对水耕科技的认识。STEM 联校比赛，往届参赛学校众多，胜出学生可获证书、奖座以及现金作为奖品。立即联络我们，获取更多相关教育方案详情。